这里为您插播一则新闻。约半小时前，华航波音77编号676号班机发生坠机，地点桃园中正机场旁大园山国际飞行场下。目前状况还在厘清当中，华航目前还没有发出任何声明。有新的状况，再请提醒的 TBS 新闻公司。对，拿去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你怎么了？你今天怪怪的。你今天到底怎么了？没事啊。真的没事吗？无聊哎。你在拍啊？证明怎么还没来？哎。啊。我如果要回去日本了，你会想我吗？你少来。我喜欢你。再过不久就要入伍了。最近常做梦，梦到你。制服上的第二颗纽扣可以。只是过得很快，好像。很多事情都在起化学变化，日本的饮食应该跟台湾不大一样吧。我不知道你是住日本哪里，所以寄到你舅家。想说你应该有空会回来看看走走吧。突然我希望我们还能够一直保持联系。
上田。Thank you.